我叫林秋，是一个听上去很风光，实际上苦逼到快要吐血的连载漫画家。每天最大的梦想就是下个月稿费能按时释放。在这个人均身价千万的互联网时代，我林秋连交下个月房租都得管编辑叫爸爸。虽然过得紧巴巴，但我林秋也是有骨气的。只要今天能把这一页干完，下个月稿费一发，我就能去菜市场实现和牛自由。胜利就在眼前，林秋，你可以的！什么情况？什么东西砸过来了？我操！居然是只乌鸦，伤得这么重，大暴雨的把它扔外面，明天绝对冻成鸟类掉本了。算你运气好，碰上我这个大善人。先说好啊，我可没钱带你看宠物医生，我这只有红药水和碘伏，能不能活下来看你自己命大不大了。还有，千万不准死在我家里，不然房东阿姨要扣我押金的。行了，以后你就叫小黑。虽然多了一张嘴分我的火腿肠，但看在你长得还挺俊的份上，小爷就勉为其难，咬牙收下你这个鸟大爷了。忍着点啊，小黑，可能会有点疼，吹吹就不疼了。眼神还挺凶，说明精神头挺好。行了，药换好了，不准乱动啊，一会儿伤口又崩开了。来，张嘴啊！别傲娇了，你流了那么多血，不吃肉怎么长羽毛？乖，吃一口，这可是特级肉肠，比我吃的方便面贵多了。这个蠢货，自己吃着9块9一包的面，却把买肉的钱全部花在我这只捡来的野鸟身上，这就对了嘛！多吃点儿，等你伤好了，想去哪儿去哪儿。别怕，小黑，有我在呢。福源，你疯了！你竟然在一个人类的怀里感觉到了安全感。本台最新消息，富氏集团掌权人傅源先生于3天前在私人度假区遭遇意外，目前处于失踪状态。傅集团已联合多方力量进行搜寻，知情提供线索者我操操！获得富氏集团5000万！没见识的人类，本总裁的一条命，那群老狐狸居然只开价5000万，这简直是对我身价的侮辱！小黑，你看到了吗？5000万啊！这能买多少高级数位板啊！放手，蠢货！老子就在你身边，区区5000万就能把你收买了？真是一点出息都没有！你给我等着，等本总裁把身体往好变回来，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真正的巨款！小黑，你身上怎么暖乎乎的，跟个小暖炉一样？别乱蹭，蠢货！本总裁活了25年，还没人敢把脸贴在老子身上。男女授受不亲，男也不行，快把你的脸拿开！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大清早的叽叽喳喳鬼叫什么呢？嫌我烦了是不是？真是脾气暴躁。啊！我的稿子，别飞啊！慌什么？有本总裁在，这点小场面都控制不住。你安心画你的，这叠只要是能吹走1张，算我父字倒着写。哇，小黑，你简直是天才！你这是自愿来给我当镇纸吗？太靠谱了，呜呜呜！今晚必须给你加餐。这人类平时就穿这种地摊货，面料粗糙，毫无剪裁，简直是在磨损皮肤。你那是什么嫌弃的眼神啊？这可是纯棉的，可舒服了。你个不识货小黑鸟，还挑剔起来了。别闹，好痒。等等，你在干什么？谁允许你当着本总裁的面换衣服的？你这个人类到底有没有羞耻心啊？不是小黑，你又叽叽喳喳叫什么呢？我要洗澡了，你一只鸟还害羞啊？难道你是一只母鸟？老子是纯爷们儿！你给老子把衣服穿上，穿上啊，蠢货！
喂，王编辑您好，您看我刚发过去的改后初稿。林秋，你画这个是个什么狗屎玩意？全美进马桶里了吗？还有，由于你延期交稿，这期的稿费全部扣掉。又在为了几百块的碎银子向别人低头，人类的职场真是无聊透顶。这个蠢货的死活与本总裁何干？可是王编辑，延期是因为您改了6次大方向，我下个月真的要交房租，您能不能？交不起房租就去睡大街。明天早上我看不到新稿件，你就等着吃官司吧。该死，哭什么哭，真是没用。算了，本总裁真是欠了你的。虽然面容识别过不去，但富士核心主干的紧急联络暗号，我可没忘。副总，是您吗？副总，您现在在哪儿？私人网络已被那几个董事监控，请发文字。听着，我目前安全。现在立刻动用我在开曼群岛的离岸信托基金，天亮之前全资恶意收购星空漫画平台，重组董事会，把100%控股权无缝转让给一个叫林秋的人。星空漫画，那家快死掉的西洋空壳平台，林秋，这到底是何方神灵能将动副总的离岸基金？明白，3分钟内完成资金对冲与法务并购。请问副总，该平台需要进行资产清洗或人员裁撤吗？新老板上任，当然要清洗，全面审计该平台一个姓王的责任编辑。天亮后，我要在热搜上收到他被全行业封杀。是，富士法务部半小时内介入审计，绝不留隐患。小黑，你没睡吗？大清早的站那么直干嘛？大不了去睡大街，反正稿不改了。喂，王编辑，我昨晚确实没……哎呀，林大漫画家，林总可不敢叫我编辑啊，我是星空漫画的总经理老张啊。昨晚总公司高层连夜重组，您现在是我们平台占股100%的绝对大老板啊！啊，张总，你没打错电话吧？我是那个要被起诉的林秋啊。起诉？谁敢起诉您啊？那个不开眼的王德发严重违规，今天清早刚打卡就被富士资集团的我们法务团队封了电脑，连人带行李直接给轰出去了。林总，新合同和股权转让书文发送到您法门口了，您看您方便开个门吗？林总好。看本总裁干什么？区一个快破产的烂平台，送给你当玩具罢了。以后在外面把腰杆给老子挺直了。小黑，我是不是熬夜熬出幻觉了？林大漫画家，哦不，林总，您可算来了，快请坐，快请坐。新办公室您看还满意吗？满意。那个张总，我突然肚子有点不舒服，我去个洗手间。对，王德发今早一打卡，直接被总部空降的法务给带走了。据说是富士顶层的那位亲自点的名，连夜清算，这人彻底废了，整个行业都在封杀他。我警告你，千万别去招惹那个新来的林秋，他背后站着的那个神秘大佬，咱们倾家荡产也惹不起。我背后大佬？谁啊？我怎么不知道我认识什么千亿总裁啊？难道我其实是个流落在外的豪门阔少吗？小黑，出大问题了！我刚在公司洗手间听到，王编辑被连夜开除封杀，是因为富士集团顶层的大佬亲自下了死命令。那可是富士集团啊！我怎么可能认识那种大佬？我唯一接触过姓傅的，也就是昨天画画时手滑戳进过富士总裁失踪子的八卦新闻。你说是不是他们系统坏了，把我跟哪个隐藏的豪门私生子搞混了？林秋，你脑子里装的都是什么？放眼整个 A 市，除了坐在你面前的本总裁，谁会吃饱了撑着为了你连夜去动用离岸基金，还豪门私生子？我看你真是想象力过于丰富。哎呀，不管了，既然想不通就不想了。反正新合同到手，王编辑也遭了报应。走，小黑，今天林总带你吃顿好的，咱们开荤庆祝，给你狠狠加餐。干嘛靠这么近？脏死了！加餐？本总裁什么山珍海味没吃过，稀罕你那点鸡腿？不对，鸡腿太贵了，半只烤鸭。算了，今天奢侈一次。算了。看在你今天这么高兴的份上，我就勉为其难陪你吃一顿好了。喂，张总您好，我是林秋。那个合同我都看了，但我真的不会当老板，也管不来公司。我能申请还是像以前一样只留在平台当个画漫画的普通员工吗？哎呀，林总，您这说的是哪儿的话呀？画，您想怎么画就怎么画。从今天起，您就是咱们平台的终身首席自由艺术家，不打卡不限流，没有 KPI，您看这样成吗？
太好了，张总真是一个体恤员工的好老板啊！体恤员工？林秋，你是真傻还是假傻？仿着公司不要，天天就想着你那几张破画，哼，真是个没出息的打工命。小黑，家里没存粮了，今天超市大米和肥油打折，我得去大采购一趟。你在家乖乖的，等我回来给你做大餐。本总裁就知道放你这个笨蛋一个人出来准没好事，被人卖了都不知道。这两个家伙鬼鬼祟祟的跟了一路，真当本总裁现在没手就收拾不了你们了？哎呦哎，哪来的恶鸟？别啄了，别啄了，老子的耳朵！我操，怎么光盯着咱俩啄？快往前跑！你们要干嘛？抢劫吗？我这都是打折商品，不值钱的。那个小兄弟，你别误会，我们是热心市民。对，我们就是看你一个小年轻人提这么重的东西，怪累的。来，路过顺便帮个忙，交给我们吧。现在的热心市民长得都这么有野吗？傅少，那个林秋好像真的很古怪。我们本来盯得好好的，结果突然遭到了莫名其妙的袭击，硬是被逼着他扛了50斤拿米，这实在是深不可测啊！深不可测。两个经过专业训练的保镖被一个小漫画家当成免费苦力，还赏了你们2块饼干。傅家花钱养你们，是让你们去贫民窟做慈善的吗？严助理这几天拼命往这个破地方转移离岸基金，我那个好哥哥，看来还真是给我在民间留了个大惊喜啊！既然你们这2个废物书探不出属实，那本少爷就亲自去会会他。林总，这位是咱们傅氏集团的2少爷傅泽先生。听说咱们平台涌现了您这样的天才艺术家，2少爷特意亲自下基层来您的工作室进行重点项目慰问考察。您好，天哪，原来总监说的那个神秘大佬就是他，原来是他连夜把公司转让给了我，这也太大方了吧！而且他不仅心肠好，长得居然还这么帅，简直就像从我漫画里走出来的豪门贵兄子一样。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活菩萨下凡吗？傅总，谢谢您，之前的事情真的太麻烦您了，还让您亲自跑一趟。我一定努力画画，绝对不辜负您的厚爱。之前的事情太麻烦我了，严助理这几天拼命往这里转移离岸基金，而这小子一开口就是之前的事。难道这里发生的一切真的和我那个失踪的好哥哥有关？乌鸦，傅家传闻中那个百年难遇的乌鸦血脉，不对，傅园那个废物活了30年，从来没变过乌鸦，我根本不知道他变身后是什么鬼样子。但这只鸟的眼神绝对不是普通的鸟，难道傅园没死，而是变成了这只畜生，躲在这儿当幕后黑手？负责。我这个好弟弟，狗鼻子倒是挺灵，居然这么快就找上门来了。该死！要是在这里暴露了，肯定会连累林秋这个手无缚逼之力的笨蛋。为了大局，老子忍了。对不起，副总，这我前天在路边捡的流浪野乌鸦，他捡到的时候脑子就给车撞坏了。他平时不仅乱叫，还经常发鸡抽风。他真的就是个畜生，什么都不懂，绝对没有想攻击您的意思，您别跟他计较。林秋，你可真会给老子编排病因。算了，我忍。要不是为了护着你，本总裁至于在这里啃烂菜椰子？你给老子记着，等我恢复人身，这笔账加倍算在你头上。唉。负责这个疯子竟然查到了这里，看来严助理那边的动作已经惊动他了。不过这几天在这个笨蛋家里休养，本总裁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。既然你上赶着来送死，那傅氏集团的这盘棋也该轮到我落子了。林秋，醒醒！该死！为了画那几张破画，连命都不要了吗？我是熬夜画画产生幻觉了吗？我的床上为什么会躺着一个身材这么好、长得这么帅的陌生男人？而且他为什么还抱着我？等一下，这不会是新搬来的室友吧？不对啊，我没有招租啊！难道昨晚发生了什么不可描述的事情？你是谁？你怎么会在我这里？
你到底是谁？你怎么进来的？你别过来啊！我这就报警了，抓小偷啊！报警？林总，昨天你当着负责的面信誓旦旦地跟人解释，说本总裁脑子被车撞坏了，还经常发激纹抽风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要报警？你少骗人了！你以为你复述昨天的对话我就能信你吗？你是张总派来的人对不对？昨天负责少爷帮我撑腰，张总肯定怀恨在心。你是他派来偷我漫画原稿，还是来拍我私密画面威胁我的商业间谍？你昨晚就潜伏在我家了是不是？你给我出去，不然我真的报警了！哦，商业间谍？那本总裁倒是想请问林大画家，哪个商业间谍能知道你前天晚上12点一边对着电脑哭，一边说你画的纸上纸下都是纸，穷得连内裤都快买不起了？还有，昨天凌晨是谁一把鼻涕一把泪的把我抱在怀里，非说本总裁是你命中注定的灵感木素，还对着我许愿，求我保佑你下部作品能大火。天啊地啊！我那些哭屏的话，还有什么灵感木俗这种极品社死的胡话，当时屋里明明只有我和那只傻鸟啊！所以他真的没有在开玩笑，他真的就是小黑啊！等一下，那我这几天嫌天气热，光着膀子在客厅晃荡。还有，我昨天洗完澡，身上只匆匆裹了浴巾就跑出来了，全被这个男人看光了啊！我的清白啊！我直接原体螺旋升天毁灭吧！林总，躲够了没有？既然知道我是谁了，就给本总裁把被子放开。你少一口一个本总裁吓唬老百姓，你就算是小黑变的，你顶多也就是个成了精的妖怪。现在是法治社会，少在这跟我装黑老大，还什么搜捕你？你是不是在外面干了什么违法乱纪的事儿，被穿保安制服的保安通缉了，才躲在我家阳台的？通缉犯，妖怪。林秋，睁大你的眼睛，好好看看，本总裁这张脸，到底需不需要去干违法乱纪的事？傅渊，我想起来了，我之前在头条新闻上天天看见这张脸，怪不得我第一眼看到你就觉得这么眼熟。所以，小黑真的是傅氏集团掌门人傅渊，那个身价1000亿的顶级财放大佬。所以，昨天那个差点要把我家掀翻的负责，是他的亲弟弟。所以，我这些天居然把1000亿总裁当成家禽在喂白菜叶子，我还嫌弃他吃的多，差点把他送去宠物院做绝育。他现在不会要跟我算账吧？林秋，你瞎想些什么呢？回过神来，谈正事。林秋，你瞎想些什么呢？回过神来，谈正事。负责这只疯狗现在全程搜捕我，严助理那边的暗线还没完全收网，而且由于重伤，本总裁身上的血脉封印尚未完全解开，随时可能因为体力不支再度退化回乌鸦形态，所以我必须留在你这里贴身匿藏。这张协议签了它。可是，傅总，你是身价1000亿的大佬，我就是一个画漫画的社恐，我这地方又小又破，多了一个大男人，我很没有隐私的。而且负责昨天那么凶，我留着你真的很危险啊。隐私？本总裁对你这种豆芽菜身材没兴趣。至于你觉得危险，林秋，看看本总裁给你准备的条款，再来谈风险。第一，傅氏集团将全方位赞助你未来的漫画事业。从明天起，我会给你成立独立工作室，运营、法务、商务、宣发全部配齐。你所有作品都可以直接动用傅氏旗下的核心院线、娱乐宣发和全网渠道资源进行推广。我给你绝对的创作自由，没有任何人、任何平台敢对你的画稿指手画脚。第二，你不是很崇拜日本那个常年闭关的殿堂级漫画大师小山老师吗？以后我会让他定期来这里给你做1对1的作画指导，如何？第三，凡是因为我留在这里给你造成的损失，傅氏10倍赔偿，房租、水电、生活开销、设备损坏、作品延期期，全部由我承担。若你受到负责的人牵连，傅氏法务、安保和医疗资源都会第一时间介入，你不用替我承担任何后果。既然傅总都把话说到这个份上了，我这人最热心肠，看在你当了几天小黑的份上，那我就勉为其难答应你吧。你可别误会，绝对不是因为你又给我资源，又让我见偶像我才答应的，我纯粹是出于人道主义关怀。哦，是吗？那真是谢谢林大老板了。喂，您说什么？您说这间位于市中心，配了10部最新款高精度数瓦屏，
还有全自动化人体工学画椅的工作室，以后是我个人的专用创作室。リアヒ君、あなたの線のタッチは本当に素晴らしいです。とても感性があります。林先生，小山老师夸赞您的线条极具灵气，并表示接下来的核心风景，他将亲自为您做润色。小黑，不对，副总，今天小山老师真的来了，谢谢你。你放心，既然我收了你的好处，一定会信守承诺，保护好你的。林秋，你先起来。不好意思，我刚刚太激动了。副总，协议虽然签了，但现实问题摆在这里。我这里只有一张床，你这么大一只，晚上打算怎么睡？总不能让我睡地板吧？本总裁还没沦落到跟豆芽菜抢床的地步。睡觉时我会退化回乌鸦形态，省地方也省体力。行，那你等一下，我给你做个窝。林秋，你让身价千总裁睡在你的旧衣服里，本我就算流落街头，也绝不可能。该死，偏偏这个时候体力不支了。要不是维持不住人形，本总裁怎么可能屈尊睡这种地方？算了，不过是暂时歇一晚，本总裁不跟他计较。傅源，来人了！快，傅源！你们干什么？这里是我家，谁让你们随便闯进来？真有意思，林秋，你一个连房租都快交不起的小画家，家里怎么会有高定纯手工真丝睡袍？这尺寸1.9米，看着可一点都不像是你的哦。难不成这是你男朋友的？看不出来啊，林大画家，你居然还喜欢男人。既然你喜欢男人，那你觉得本少爷怎么样？跟我哥那个古板又短命的家伙比起来，我是不是更符合你的胃口？还是说你就喜欢他那种明明自身难保，还偏要装得高高在上的人？不说话是吧？没关系，本大爷有的是时间跟你慢慢耗。至于我哥林秋，麻烦你转告他，就算他真有本事在我的眼皮子底下变成一只鸟飞走，傅氏的江山他也一天别想染指。他刚刚摸你下巴，你为什么不躲？啊，他那是挑衅，事情发生的那么突然，我整个人都吓傻了，怎么躲？那你后来还一直看着他，怎么？难道真被他说中了？你真的喜欢男人？你喜欢他那样的？副总，你管的是不是有点太多了？我喜欢男人还是喜欢女人，跟你有关系吗？再说了，我刚才要是不分散他的注意力，他指不定就把这床单掀起来，把你这只大乌鸦抓去炖汤了。我管你，我只是在提醒你，看男人的眼光不要太差。负责那个人暴虐自私，手段下作。你现在名义上是在掩护我，如果你因为一时见色起意被他的花言巧语骗了去，不仅会暴露我的行踪，还会顺带着拉低我作为你临时同居者的品位。说的好像你品味多好一样，是谁天天跟我抢垃圾食品吃的？林秋，我听得到。总之，在我们的同居条约存续期间，不准你跟负责有任何私下接触。这不仅是为了我的安全，也是为了你的漫画资源。听懂了就快去睡觉，明天严助理会送新的衣服过来。林秋，这里已经彻底暴露了。负责不是傻子，他回去一定会派人24小时盯梢。严助理已经办好了新房的手续，立刻搬家。等一下，现在就搬？我脸还没洗，稿子还没保存，怎么一觉鬼来我家就快被搬空了？稿子已经让严助理备份了，洗漱用品会重新准备。
你现在要做的就是跟我走。这地方又小又旧，夏天漏水，冬天也冷。可这是我毕业以后靠自己一点点画稿、熬夜吃泡面，才好不容易在这座城市里攒出来的落脚要点。明明知道搬走是为了安全，可真到这一刻，还是想把自己好不容易扎下的一点根也一起拔走了。行了，别坐在地上，地上凉。那些带不走的破烂就扔了，严助理会买新的。你不懂，那不是破烂，都是我的回忆。对不起。这地方也太大了吧，好空。严助理刚送来的房子，连个像样的杯子都没有，空气质量也差，冷冰冰的。林秋，别死躺着，起来。不想动，副总，您放过我吧。缺什么生活用品，在网上买，半小时就送上门了。让他继续这么躺着，只会越想越闷。总得把人带出去，转移一下注意力。网上买的东西质感能行吗？你那些讲究的玩意儿，不得亲自去挑？少废话，衣服换了。这是同居伙伴的基本义务，今天你必须陪我去。而且，你不是要买画画的破工具吗？傅源，你就是自己想逛街，非要拉上我当苦力。我觉得这里面一瓶矿泉水，可能都抵得上我半天的稿费。怎么，没见过世面？走吧，别在这里丢人现眼。这个包起来。这张也要。等等，我只是看了一眼。这套也包起来。不是，我就是看它长得挺贵的。那就更该买。这套拿出来。副总，这个价格够我吃1个月泡面了。那你以后少吃泡面。这条毯子也要。我就是摸一下不犯法吧？摸都摸了，来。我的天啊！把这一整面墙的所有绝版和限量全部打包，送到我刚才给你的那个地址。好的，好的，这位先生您稍等，我们立刻安排专车送达。你疯了！这一墙买下来要几10万，你当是买白菜呢？快退了！离得太近了，一点小钱而已，他怎么能这样看着我？我说过，在同居条约期间，我会独家赞助你，多看点绝版，对你的审美和以后的创作有好处。这只是在进行合理的投资。他就是在哄我开心吧？还非要说成什么投资，嘴硬的要命。行吧，就当你这笔投资眼光还不错。那谢谢副总。